小薇，今天吃什么好吃的？给你做个小龙虾拌饭，好不好？好。这是我们昨天从 Costco 买的一袋龙虾尾，是2磅，也就是1斤8两，一共是29.99。我们两个人呢，今天就吃半袋差不多。这个龙虾尾是熟的，然后把它倒出来，半袋差不多就是这么多，它还没有完全解冻，把它泡到水里解冻一下，调个料汁。汁需要生抽、料酒，家里的料酒没有了，我就来一点红酒代替。番茄酱、白糖、蚝油。我们为了让它这个汁儿浓稠一点，我们再来加一点淀粉。嗯，把它搅拌均匀。小龙虾呢，是我之前泡好解冻了之后又冲洗了几次。那我们现在等锅热，加油，炒一点蒜和郫县豆瓣。蒜呢，其实我每次懒得去一粒一粒现切，就用的 Costco 的这个蒜蓉。烤箱，不想吃太辣就少加一点就行，主要就是起到一个增色的作用。然后把小龙虾放进去。然后可以把这个提前准备好的料汁加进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就其实这个时候呢，就让它收收汁就好了。我们可以把做菜的一些东西收一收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大概大火炖了有3分钟之后的一个效果。你可以看到汤汁基本上已经收好了。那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出锅了。你也可以加一点葱花。香气四溢的小龙虾干饭就做好啦，来尝一尝吧。那我们来尝一尝，看看味道怎么样。因为我放了比较多的糖，还有番茄酱，所以我做出来的呢是偏酸甜口的。如果你比较喜欢辣一点的呢，你也可以少放一点糖和番茄酱，多放一点郫县豆瓣。那这就是我今天的晚饭啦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